简单6个穴道，舒缓咳嗽不适。是否最近气温起伏大，造成喉咙不舒服，咳嗽咳不停，造成困扰？自己按揉6个穴道就能缓解喉咙痛、前痒咳症状。每个穴点顺时钟3圈轻轻按揉，按揉后可以利用魔力晶片粘贴在穴点上。太渊穴、合谷穴、天突穴、云门穴。天冷可以利用将魔力晶片放入脖围中，还能提升保暖及气血循环效果哦。简单教学学会了没？谢谢观赏，记得订阅、点赞、分享哦。